晚安宝贝。休息的时间到咯，我是香香牧师，我要用神的话语祷告祝福你今天有好的休息。圣经说，你们要休息，要知道我是神。当你放手安息在神大能的同在中，你就会明白耶和华上帝是你的神，是你的主。你安息，他就做工，爱你的天父正等候要施恩于你，为你成就大事。哥林多后书4:18，我们所注重的不是看得见的，而是看不见的。因为看得见的是暂时的，看不见的却是永恒的。哥林多后书5:7，因我们行事为人是凭着信心，不是凭着眼见。希伯来书11:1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，是未见之事的确据。天父的孩子，在你的眼还没有看见，天父已经预备。即便你没有任何的感觉，但天父正在做工。马可福音4:35-41，当那天晚上，耶稣对门徒说，我们渡到那边去吧。门徒离开众人，耶稣仍在船上，他们就把他一同带去，也有别的船和他们同行。忽然起了暴风，波浪打入船内，甚至船要满了水。耶稣在船尾上枕着枕头睡觉，门徒叫醒了他说，夫子，我们丧命，你不顾吗？耶稣醒了，斥责风，向海说，住了吧，静了吧。风就止住，大大的平静了。耶稣对他们说，为什么胆怯呢？你们还没有信心吗？他们就大大的害怕，彼此说，这到底是谁？连风和海也听从他了。门徒跟着耶稣，已经亲身经历过很多的神迹，但他们还是不知道这人到底是谁，为什么连风和海都听他的话。天父的孩子，他不是别人，
他就是神本身，他是耶稣基督，爱你的主。哥罗西书1:16说，万有都是借着他造的，天上和地上的，看得见和看不见的，无论是做王位的或是有主权的，无论是统治的或是掌权的，一切都是借着他造的，也是为他而造的。他是愿意为你行神迹的主耶稣。约翰福音14:12，耶稣说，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，我所做的事，信我的人也要做，并且要做比这更大的事，因为我往父那里去。耶稣说，他要去天父那里。当耶稣升天，回到天父那里，在天父的右边坐下，天父就把圣灵差派送到这个世界。于是，圣灵搬进了你的里面，而且永远住在你的里面，引导你，成为你的帮助者。你已经拥有与耶稣相同的圣灵，圣灵在你里面运行着相同的大能。天父的孩子，你要记得，和你同船的是你的主耶稣，他不只是你的朋友，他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主，他有权、有势、有钱、有能。最重要的是，他爱你。在生活的风暴中，耶稣与你同在。在人生的低谷中，耶稣与你同在。耶稣正在对你说，不要害怕，只要相信，相信耶稣爱你。你要凭信心，不要凭眼见，不要凭感觉。信心从神而来，上帝已经把信心放在你的里面，你只需要练习，拿出神已经给你的信心来信靠神的话。天父的孩子，耶稣超在乎你的。希伯来书13:5-6，上帝对你说，我绝对不会在任何的情况下抛弃你，我也不会放弃你，我不会离开你，也不会让你失望或让你没有支持，我也不会在任何程度上
让你感到无助。请安心，并且有信心，勇敢地说：主是我的帮助，我需要的时候，我必不害怕。主是我的帮助，我需要的时候，我必不害怕。天父的孩子，今天就让恐惧和担忧离开你，因为你知道耶稣始终与你同在。耶稣不只是与你同在，天父关心你生活中的每个细节，你必须学会在每件事情上安息。你可能看不见上帝，但你要凭信心相信耶稣与你同在，天父把你放在他的手中，他照顾你，引导你的脚步。奉耶稣基督的名，我祝福你，每一天都有耶稣的恩典、天父的慈爱、圣灵的感动与你同在。奉耶稣的名，我祝福你，你会经历天父永不断绝的爱，因为耶稣已经在十字架上为你而死，又为你复活。因为耶稣的血，天父已经赦免了你所有的罪。耶稣已经住在你的里面，你也住在耶稣里，你就住在天父永不断绝的爱中。你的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跟随，你已经因信称义，永远得救，你是蒙恩得救的义人，你必因信得生，你的祷告已经蒙神垂听，你已经大大蒙福，深深被爱，备受恩宠。永远记得，天父爱你。奉耶稣基督的名祷告，阿们。